那个菜拿上啊。啊。开了吗？哎呀，阿妈，我回来了。丫头，你这大包小包带的啥？阿妈，我拿的菜和牛肚。咱们吃点牛肚火锅。来来，阿妈给做，快让你阿爸点炉子加火。老头，快加火。行，先加火。好，你先喝会儿茶啊。不用，阿爸，我给你干活去。啊，行，那你跟我去吧。你阿爸我俩穿好衣服，正要出去呢。你俩再晚回来一会儿，你就进不来。调个麻酱。阿妈，那我去洗菜去。麻酱1瓶。这木头是干透了。来点辣的。哎呦，丫头呀，太辣了吧！这个一会儿多出点，是不是？再说。水少了吗？老头，快再加点水。妈妈的秘制蘸料，那不是你爱吃的吗？你不就好这口吗？少来啊，阿妈1勺就够了。好，阿妈放点海带了，放。得放点菜，荤素搭配。把这菜让你阿爸吃，你吃肚子。快，熟了，三女婿先吃。快，来，啊三女婿，往前坐。太烫，太热了，这炉子太管事了。冬天就得围着炉子转嘛。来我媳妇蘸点麻酱蘸多点吃。哎，这咱们呢，今天吃什么？老想吃，不许吃。对，这才蘸着。这不就年轻人吃的吗？多麻烦，直接放锅里吃挺好的。年轻人都吃这个啊，弄个串干啥的，撸下来都不用板凳，站着就吃了。太麻烦，这穿就得穿多长时间？还行。你这来一下，赶快夹，赶快吃。妈，我自己来。哎，赶紧。太烫了。这一冬天就得靠这个炉子了，是吧？嗯，再干几年，干3年退休，咱不围炉子了，咱去市里住，去大城市，草原有草去原的，老四那儿，草原有草原的感觉嘛。也挺美好啊。嗯，吃完咱们打扑克。哇，阿妈，有点肉，给把门开开去。这边挺好，你看，美的还开门子呢。天都黑了，阿妈。一会儿打扑克赢他俩。差不多。